水母诶，咱来换一台电动自行车啦，唔免是你啊摆脚呢。唔对哦，你的自行过时啊哦。过时啊？对，电动自行车已经改名做微型电动两轮车。除了爱鸟摆脚，嘛爱投保强制汽车责任保险。车主若是满六个月无搁投保，是会扣人注销牌照的哦。啊，你哪会拢知影？我是优良用路人呢。微型电动两轮车，嘛爱投保强制汽车责任保险，行车安全，可靠保障。